是场震撼。从此后我心里被你填满，狂风中暴雨里心心相依，迎着风迎着雨笑容灿烂。想你让我们策马奔腾，奔向你让我们踏遍红尘，奔向你让我们紧紧相随，奔向你让我们挥洒青春。这场爱强烈到天崩地裂，这场爱简直是轰轰烈烈。不管他人世间几人能见，我和你共始终此情不灭。也曾经让你哭，陪你流泪，转眼间你用爱把我包围。为了你我可以放弃一切，为了你走天涯始终不悔。爱强烈到天崩地裂，这场爱简直是轰轰烈烈。不管他人世间几人能见，我和你共始终此情不灭。跟你聊了些什么？你们谈了一夜吗？你把我们的事儿也跟他讲了吗？他已经为你伤透了心，我还敢说出我们的事吗？你怎么可以这样对晴儿？你今天给甩了晴儿，你将来也可以甩了我。我不要跟着你去伤害晴儿，我和你之间结束了。什么？我甩了晴儿？我和晴儿从来就没有开始过。他到底怎么跟你说的？你不能冤死我。他说出了真相，说出了你的真面目。原来晴儿是你的过去。不，什么过去？哪有过去？不只是过去，还是你的未来。原来你以前告诉我指婚的事，指的是晴儿。原来老佛爷要把晴儿指给你，和你们家都谈好。怪不得你额娘当初让我去那儿，现在我都明白了。你根本没明白这件事情。我早就想跟你备案，只是一直没机会，又怕你胡思乱想，现在弄得更乱。难道晴儿没跟你说，所谓过去只是有一次老佛爷在碧云寺修行，晴儿随寺，我奉命上山送东西，结果遇到大风雨，你困在山上，就和晴儿看雪看月，看了整整一夜。是，就是这样，这算过去吗？当然算，因为这件事传遍了整个峰，因为老佛爷问你要把晴儿指给你，因为你当时没有提出任何异议，因为如果没有我的出现，你会心甘情愿、高高兴兴地娶晴儿。即使现在你狠心地对晴儿摊牌，如果老佛爷坚持，你还是只能奉命。这样的过去加未来，你怎么赖得掉？你不要咄咄逼人，把我说得如此不堪。什么过去加未来，我全体不承认。我和晴儿的事，我心里坦荡荡。我没有对不起你，也没有对不起晴儿。苏北，你真的要相信我，我的心里真的只有一个你。就是因为你，我才伤害到晴儿。但是我和晴儿那段实在
太云淡风轻了，根本不是什么过去，跟我们俩的过去比起来简直不值一提。怎么不值一提？她是小姐，我是丫头，你老早就说过，除非我不是丫头才能跟你有未来。我千辛万苦要人爹，老早就不单纯是为了我自己，而是为了你。现在你给我的真爱实在太大了，我承认我被你打垮了，我不要做你和青儿的绊脚石。尤其青儿那么善良，那么优秀，对我那么推心置腹，我重视我跟青儿的友谊。我再说一遍，我和你之间结束吧。我和你之间怎么结束？我们早就有过誓言，要生生世世如何结束？我不想再跟你谈下去，也不想让人看到我跟你在一起。你饶了我吧，放了我吧。在悠悠谷没有放你，在花海没有放你，在翠湖没有放你，在星光草原没有放你，现在怎么能放过你呢？你知道吗？那些才叫过去。你不要再对我还小雨了，这些都没有用。你再不放手，我喊救命了！你喊救命，我也不会放手。救命！救命！紫薇打了你一个耳光，他那么温柔的人居然赏了你一个耳光。你怎么弄得这样糟糕，让晴儿哭死，让紫薇气死，居然还让他们两个同处一室过了一夜。这下你可怎么办呢？平常你最有办法，现在居然弄得这样乱七八糟的。要摊牌也要先跟我们大家商量一下，让我们扮住紫薇，你再去和晴儿说，怎能毫无计划，要说就说。所以我在跟你们商量啊，你们就别数落我了。我已经呕死了，伤心死了，难过死了。那紫薇跟我经过了多少苦难和考验，现在居然跟我说要分手，还动手打了我，简直不像我的紫薇了，气死我了。这你可不能怪紫薇，紫薇反应越大，证明她伤得越深，证明她越在乎你。错就错在你该说不说，以前有几千次几万次机会可以说，但你都错过。就是我早就说过，如果晴儿告诉紫薇你就惨了，你不听，偏偏就是这样。现在只有赶快实行那个计划。万杰明，你去求求你那个丘比特，我去求求我那个月老，赶快用金剑和红线把晴儿和尔泰牵在一起，这样紫薇和晴儿成了妯娌，也不会影响他们的友谊。这好像是你们中国人那句成语，远水救不了近火。是啊，眼下的状况该如何解决呢？至于牵红线，我们努力去牵就是了，只是不能牵得太明显，反倒会弄巧成拙的。总算找到你们了，你们三个怎么跑到这儿来聊天了？老爷正找你们呢，说有一个叫什么九曲湖，要咱们大家出发去游山玩水。我现在一个头九个大，要是有个九头山去去倒还可以，去什么九曲湖，哪有什么情绪。难得这龙县啊有这么一片美丽的湖泊，我们今天啊
干脆就放松心情，好好的欣赏一下这片湖光山水吧。啊，紫薇、晴儿，你们这两大才女，要不要对眼前的这片美景做首诗或填个词啊？没有雅兴，怎么了，晴儿？你脸色不太好看啊，是不是生病了？双喜，你是怎么照顾晴儿的？老爷，对不起，奴婢该死，奴婢没有伺候好主子，奴婢知错，请老爷原谅。老爷，你别不分青红皂白就乱骂人，该骂的人是我，是我害了晴儿，我吓着她了，晴儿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老爷，不关双喜的事，也不关小燕子的事，是我自己没睡好。你想作诗是吗？好啊，那我就说两句吧。这临时作诗，也顾不得平仄了。九曲湖畔水盈盈，秋风吹散满山晴。晴儿啊，你年纪轻轻，怎么句子有点苍凉啊？紫薇，你来接力，你也说两句如何？老爷，恐怕我今天也做不好什么优美的诗词了。看着这些风景，有感而发，我就随便说说吧。芙蓉花开似有情，秋风卷落太无情。看来秋天真是个令人发愁的季节啊。你和晴儿对秋风都有意见吗？老爷，请原谅二坑插嘴，我也想多说几句，也不管什么平仄对仗了。此恨不关秋风事，如今怎更悔多情。再借用前人的句子，东边太阳，西边雨，倒是有情却无情。你这接的是什么句子啊？拼拼凑凑的，完全失去了平常的水平。紫薇啊，这刘禹锡的句子应该是东边太阳，西边雨，倒是无情却有情。记错了吧？我记错了吗？我以为是，倒是有情，却无情。我和紫薇一样，也记得是，倒是有情，却无情。今天老爷既然有兴致想作诗，咱们应该准备些好酒才是啊。饮酒作诗才是诗人的本色，不是吗？咱们也不要秋天冬天有情无情的了，快去准备些好酒。走走，小燕子，一起帮忙。走。
我要去陪紫薇和晴儿。哎，你放手！我不拉你出来，难道还要留你在那儿作诗啊？嘿，你又小看我是不是？秋天的事我也会做，只是记不全了而已。那什么？少年不识愁滋味。却道天凉好个秋。这就是小燕子的特色啊，头和尾都记住了，中间的都没了。做学问哪能这样丢三落四啊？嗯，你又逮着机会要教训我是不是？我跟你说啊，我现在没有心情跟你抬杠。我昨天晚上拿着狼皮把晴儿给吓哭了，我已经后悔死了，也烦死了。你最好别惹我。嗯，早知道我就来下班就你了，或许还好玩一点呢。想吓我啊，小燕子姑娘，你的算盘打错了。那狼皮是我和永琪一起去买回来的，你吓不了我啊。好了，先别讨论狼皮了。尔康，你刚才是不是太明显了？你真的要豁出去了吗？是啊，哥，你和紫薇之间发生了什么事吗？紫薇说了，芙蓉花开似有情，秋风卷落太无情，你却说此恨不关秋风事，如今争个悔多情。拜托，你们两个是在用诗吵架吗？吵架啊，我怎么没听出来啊？原来你们中国诗词还可以拿来吵架的呀。我现在真是里外不是人，晴儿这一边说不清楚，紫薇那一边又误会我，我现在真想撞墙了。我什么？你跟晴儿怎么了？紫薇又误会什么了？你不会脚踏两条船吧？什么脚踏两条船？你瞎说什么？从头至尾，今生今世，我只有紫薇一个。你别给我添乱，乱扣我帽子。我得找个机会跟紫薇和晴儿说清楚才行。哎呦，我听得一头雾水的，到底紫薇、晴儿和你尔康发生什么事儿了？啊？难道晴儿哭不是我闯的祸？尔康。真的跟晴儿有一腿啊？什么有一腿？小燕子，你越说越不像话，你非要惹我生气吧？不要跟小燕子乱发脾气。你们大家听我说，晴儿一直想学骑马，我们这些天一直没有机会，没时间教她。等到和老爷游山玩水之后，我们四大护卫到郊外找个好地方教晴儿骑马。正好我也想好好的去骑骑马。你为了你的屁股大家才停下来，你怎么骑马？我跟你说，今天紫薇心情非常不好，过会儿我们负责教晴儿骑马，你负责照顾紫薇，好好安慰她，知道吗？紫薇到底怎么了？你们有没有谁能告诉我？怪不得紫薇眼睛肿肿的，她一定哭了一个晚上。尔康，你真是个大混蛋！小燕子，我没在两个人之间搞不清楚自己的感情，我问心无愧，我没有做错任何事。你没有资格骂我，在搞明白自己以前，你再来评判我。尔康，你要怎样？一棍子打翻一船人吗？你再这样，大家通通都不管你，你自己去处理吧。尔康，你错了，小燕子弄得清楚，只是不想伤害我而已。哎呀，你们别吵了，吵得我头昏脑胀的。总之，游山玩水之后的节目，就是教晴儿骑马，是吧？是，没错。我知道你心里有很多不舒服，骑马最能让人放松，让人振奋起来。我们四大护卫一定在几天之内教会你骑马。
你最好离我远远的，我不想跟你说话，也不需要你们四个人包围着我。我知道我现在说什么都是错，或许有一天你会明白我的苦衷。我也不要求你的原谅，只是现在大家在跟着老爷出巡，你这样生气露出端倪对大家都不好，你就包容一点吧。只要你不来干扰我，我就谢天谢地。什么端倪不端倪，我才顾不着。晴儿，骑马的第一要件就是不能怕它。来，这匹马名叫飘儿，紫薇经常骑的就是它，是最温柔的一匹，连紫薇都不怕，你一定也没有问题的。来，我帮你。来，踩着马蹬。哎，不错啊，本以为晴儿文文弱弱，一定很难教，结果一跃上马，气势十足，不愧是我们满人的姑娘。二太，你拉着缰绳，让晴儿熟悉一下马性。嗯，好。你们保证我安全吗？这匹马就是紫薇骑的那匹。紫薇骑马也是你们教的吗？没错，但是紫薇胆子小，到现在还是骑得不太好。有人保护得太周到，反而让骑马的人有依赖感。你一定要独立一点，才能学得又快又好。来，飘儿走。走。你那么多废话干嘛？什么有人保护得太周到？你生怕他不知道我心里面的人是谁，巴不得告诉他是吗？你这个人啊，今天太敏感了吧，说什么话都会得罪你啊。算了，知道你现在心里不舒服，不跟你计较。趁尔泰现在正和晴儿走远了，要不要现在去解决你的事？对啊，我们还是按照原来的计划，让尔泰和晴儿单独相处。你现在马上回去找紫薇说明白，我们两个再找机会敲敲边鼓，怎么样？这样够义气了吧？说实话，从小到大我都没挨过耳光。紫薇那么大动作，我又不是木头人，我也有气。该说的我都说了，他一句都没听进去，还在皇上面前念那些诗句。我看我们还是不要去招惹他，让他自己想想清楚吧。他怎么可能想清楚？如果他想清楚，就不会在老爷面前说那些诗句了。我看你是自尊心作怪，你这个王公贵族，皇上面前的大红人，受不了这样对待，对吧？尔康，你想想，现在是你的自尊心重要，还是紫薇心碎重要？她痛，你应该比她更痛吧？我们这么多人都见证过你和紫薇相爱有多辛苦，难道就不能为了爱情先放弃自己的骄傲？何况你们中国有句话，打是情，骂是爱，紫薇这一个耳光正说明她有多在乎你啊。对啊，说不定紫薇现在也很后悔打那一耳光。你难道忘了那句话吗？女人是用来宠惜的，不是用来怄气的。现在的当务之急，就是想办法去劝劝我那个好妹妹。好吧，我福尔康这辈子的傲气，注定要输给夏紫薇了。白景明，我们也赶快去当和事佬吧。我那个好妹妹，不知道流了多少眼泪了。走。此恨不关秋风事，如今怎个会多情？看来曾经说过的誓言都是一片谎言。
好了好了好了，我都知道了，永琪告诉我了。你别伤心了，我帮你骂了尔康了，但是他说他问心无愧，他心里只有你一个人。哎呦，我说了他三个字，他回骂了我一大堆的话。好吧，我为了你啊，我也只有算了。我虽然啊笨笨的，常常搞不清楚东南西北，但是啊，我觉得尔康说的是真话，他心里真的只有你一个。他是认识我之后心里才有我的，这样对吗？我生气的是他从来都没有跟我提过，好像根本就没有琪儿这个人。你也看到了，琪儿对我们不像老佛爷和皇后那样，他一直向着我们，一直帮着我们。他是我除了你最喜欢的姑娘了。琪儿还不知道你和尔康的事吧？我怎么敢告诉他呢？我觉得我很坏，我对不起晴儿，都是尔康把我陷到这个有罪的情况里，他怎么可以由了我就把晴儿给忘了呢？嗯，哎呦，既然你那么喜欢晴儿，你就和晴儿一起嫁给尔康呗，这样你们生气的时候啊，三个人还可以作诗吵吵架，多好玩呀。嗯，只有你们才会有这种才气，如果是我的话，大概就只会骂混账王八蛋，听起来一点格调都没有。哎呦，好了，你不要难过了，真正应该难过的是晴儿才对吧？你看，尔康好歹还和你山无棱天地合的，晴儿跟他只有看雪看月亮而已，那雪跟月亮有什么好看的？哪有你们这样轰轰烈烈的？嗯，好了好了好了。真没想到你一个新手居然这么能干，你已经完全可以控制马儿了。你不仅会猜谜语，会打哑谜，会讲笑话，会作诗，还会骑马，哼，你是个天才啊。是吗？我这样骑算是好的吗？马缰不要拉得太紧。好极了，我还是有点害怕。别怕，就这样骑。哎，怎么四大教练就剩我一个了？我看他们都不想教我骑马，如果你也想跑，就不必守着我，我自己也会骑。永琪不是说了吗？满族的姑娘生来就会骑马。谁说我要落跑？教会你骑马，我也有成就感的。那三大护卫今天都怪怪的，咱们不要理他们。晴儿啊晴儿，要活得潇洒一点，再也不要去回忆那个雪夜了，别让尔康看扁了。狼皮也会吓到你。哎呦，你这个鼎鼎大名的小燕子女侠居然会这么胆小啊。你要是这么胆小传到江湖去，你可怎么做人啊？永琪，你故意找我茬是吗？你想看看我小燕子的厉害是吧？好，我跟你说，你就别跑，看看我不良计划的话。来来啊，小燕子女侠，查不到我就是小狗。什么？快来啊，小狗。小燕子，你去找永琪和班杰明玩吧，难得有两天的假期。小燕子已经被永琪带走了，我代替她好不好？你还要欺负我到什么程度？你以为我是怎样的女子，所以你轻薄吗？你放手，不要碰我。是我欺负你，还是你欺负我？你已经快把我弄得发疯了。是你快发疯，还是我快发疯？你来干什么？你出去，
现在最伤心的应该是青儿，你是不是找错房间，找错对象？好好好，是我的错，是我把你弄疯了。不仅如此，我还伤害到了晴儿，让你在晴儿面前没法抬头，这都是我的错。但是我从来没有拉过晴儿的手，从来没有带她拜访过我的四大基地，从来没有因为一个女子留书给我，对我说一句永别了，我就万念俱灰，更从来没有因为有人想咬舌自尽，我就自责到心碎相思。我就是因为没有忘记这些点点滴滴，所以我才会更加生气。我们都熬过来了，不是吗？这次的事儿，我们也会一起度过的。只要你相信我，只要你不放弃我，只要你了解我，紫薇，我今生最怕的一件事儿，就是伤害你呀。你现在不但伤害了我，你更伤害了青儿。我跟青儿一点关系都没有，连正式的指婚都没有。看雪看月亮，就像你过去和柳青柳红他们生活一样，你们在大杂院也可能看过雪看过月亮。我从不知道这会变成我人生的污点。我爱上你是情不自禁，我对你心里坦荡荡的。你相信也好，不相信也好，如果因此你就否定了我的人格，推翻了我的誓言，对我说一句我们结束了，那就太让我伤心了。可是你今天不是也说如今真哥悔多情，你对这一切都后悔了，不是吗？那是被你气的呀。紫薇，你怎么能说秋风卷落太无情呢？我给你的爱已经满了，我恨不得能给你更多的爱，我这样全心全意地对你，你却说我无情。紫薇，知我如你，你怎么能这样狠心怨我？老佛爷指婚的事你也从来都不说，你这不是欺骗我吗？这不是欺骗，是因为我太有自信，自信有能力处理好这些事情，也因为我太害怕，害怕你会担心伤心，所以才弄成今天这样不可收拾。其实这一路我和班杰明和永琪都有安排，我们在暗中撮合晴儿和尔泰。你想想，在梅龙镇打妖谷，我就把晴儿推出去和尔泰一起打，时时刻刻我们都撮合他们两个在一起。我想独自承担这件事儿，不想让你承担，我以为我能办到，谁知道弄成这样。紫薇，我曾经暗暗发誓不再让你哭泣，我真是太没用了，又让你哭个不停，所以你在晴儿那儿得到了指婚的消息一定震撼极了。紫薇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没事吧，大爷？他晕过去了，我得赶快把他送到镇上去。你跟双喜在这等我一下。你救人要紧，我没关系的，我有双喜陪着。救！
小姐，要不要我们也先回客栈去？不要，这么好的落日，这么好的马儿，这么诗意的黄昏，我以前的日子全都白活了。我要趁着天黑之前再多跑两圈。跑马？可是教练都不在呢。你没听班杰明说吗？骑马是不能依赖教练的，要独立才能学得会。我现在好像和这马儿已经融为一体了，我要再多跑两圈，把所有的失意和烦恼全部都跑掉，全部都抛开。驾！什么事瞒着我？是。也不可以在我面前有秘密。是。就算吵架，也不可以说什么悔多情。不吵架，不吵架，以后一定不吵架。吵架会内伤，绝对不会吵架了。你提了那么多要求，我都答应了，那我可不可以提个要求？是。以后就算生气，也不可以停止爱我。这算什么话呀？我们要生生世世，那么久的时间，总有牙齿咬到舌头的时候。以后就算恨我，也不可以说结束两个字。换而言之，也不可以说分手。嗯。还有。怎么还有？不就一个要求吗？以后不管怎么生气，都不可以动手。我也有傲气，我也有自尊。你也不可以强吻我呀。望着你悠悠的眼眸，看透了你的寂寞，没有言语，没有琢磨，只剩眼泪和沉默。想着你默默的还你，可是我现在还是好担心，琪儿现在正在为你伤心着，我们怎么做才能让她接受这一切，才能让她开心起来呢？你放心，琪儿和尔泰正在并肩骑着马，在日落的大草原上。你们真是太可恶了，早有这样的布局，怎么不跟我说清楚呢？害得我跟傻瓜一样，你真是太坏了。是。我坏，我笨。不过经过这件事儿，我发现我的付出是值得的。夏紫薇很爱很爱福尔康。蓦然回首，天涯万端，你是我最灿。原来你故意把我引开，是为了给他俩制造机会。好吧，看在他俩和好的份上，我就原谅你了。哎。看样子紫薇这儿算是解决了，现在
只剩下情儿部分了。我还想帮他们制造气氛，拉一首情歌给他们听呢。看样子用不着我们这些和事佬来打边鼓了。二康、永琪，你们在哪儿啊？永琪，你们快来救救我呀！二康。什么小姐不见了？不是尔泰守着她吗？尔泰呢？尔泰上来去救一个老农夫，小姐的马就跑进了树林里。树林好黑，我进去找也找不到，我很怕，就跑过来找你们。这个尔泰真是嘴上没毛，办事不牢。他怎么能把青儿一个人丢下来？你们也是，怎么能把青儿交给尔泰？别提了，赶快找人要紧。小姐，你别哭了，不要惊扰到老爷，我们马上去找他。我们三个护卫快马去找，希望晚餐前能够找到他。赶快备马。是是，让，让开，让开。我让他在树林边上等我，怎么就不见人了呢？你怎么能把他一个人扔那儿？出了事儿，你怎么办？阿玛宾吉，你先去陪着老爷，这事儿不能让老爷和季师傅知道。我们四大护卫带着随从，现在就去找。看样子，树林里一定很黑。准备火把。他进了树林。哎呀，糟了！我跟你们一起去找他。你别再给我们增加负担了，你的屁股又不能骑马。小燕子，曲儿应该不会有事的。我们在这里等消息，不要自己吓自己。没有人，不行，我们得扩大行动。那个树林不小，起码要动员30个人。傅伯父，你去找齐人手，我们四个先走。别紧张，别惊动那条蛇，有一条就可能有好多条。先生，你是来救我的吗？这好高，我爬不上去，我求求你快来救救我吧。